荒山野外来露营，今晚睡觉住帐篷。肤白貌美大长腿，倾国倾城长得美。若问这是哪家女，自报家门小表妹。没错，你眼前看到这个正在挖坑的美女，正是我三舅家的小表妹。刚过完18岁的生日，就和姐姐一样独自出来闯荡闯荡。表妹经过2个小时的长途跋涉，终于来到一片小树林。出来的时候听天气预报说今晚会有大雨，所以表妹的第一任务就是搭天幕。这个简单，4个脚绑在树上，中间用棍支起来即可。搭好天幕接着搭帐篷，由于帐篷是全自动的，只需要展开就行了。表妹3下5除2的功夫就搞定了。搭完帐篷的表妹清理一下帐篷前面的落叶，扫出一小片空地就开始挖，看来是要挖个灶了。很快表妹就挖出了一个长方形的小坑，万事俱备，只差柴火。这个简单，附近随便转转就能搞到一捆。表妹把捡回来的柴火砍成小节，铺好野餐垫，准备开火。随着火苗的跳动，天渐渐地黑了起来。表妹不慌不忙掌上灯接着搞，拿出小菜板和小柿子等食材，用水洗净之后开始都切碎。这时天空开始下起了雨，雨声是滴滴答答。表妹心里乐开了花，有一种大风越狠我心越荡的意思。表妹切好菜，拿出平底锅，热锅倒油，一气呵成。油热后放入西红柿洋葱丁翻炒18下，差不多了，打入1颗笨鸡蛋，等待搁30秒就搞定。把带来的面包片放在火上烤一烤，这样主食也有了。直接把菜夹起来便开吃，愣是吃出了一种素馅三明治的感觉。吃饱喝足，钻到帐篷里入睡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真羡慕她。这样的表妹你喜欢不喜欢？喜欢就给点个赞，赞完再去主页接着看。各位老铁，咱们下期见。